无你无看卖就好啊，我歹势啦，嘿啦，哎呦，用懵的哦，安尼哦，有吗？敢无？哇，敢会用诶？有诶，这是你的骨头吗？无啦，哎呦，哦，哦，哎呦，淡薄。有呢，好啦好啦，知影啦知影啦。迄本来想讲我来参加，我都真欢喜啊。但是迄个派翠果，迄个唔正经，我想要甲伊好好教示一下。哎呦，嘿嘿嘿，看到第几关嘛？ PK 啦，看是一个第6关，一个第5关的话，第5关的就爱请饮料嘛，是不是安尼？啊，袂使请迄款俗俗的哦，什么20块、25块迄款是袂用的哦。哦，上少迄一杯80块，一杯80块，嘿你等你短短就摔落来啊！咱讲继续开讲啊，拜托。有够。咱讲继续开讲，我无爱去，我无爱我是单位性的节目，我是体能的节目，体能的真正爱面对啊！你赶紧去冲看卖啊！欢迎 Ken 哥，加油！来，开始！好，这位选手就是咱的阿 Ken，即摆播单已经起了啊，时间已经开始走啊，Ken 哥爱开始啊！平常时咱的选手吼来参赛吼，真侪讲，我跟他是爱运动吼，啊来拼兴趣的。但是咱的 Ken 哥咧，其实吼，甲这个 Patrick，今日两个人有一个比赛吼，他都有讲过啊，就是讲吼，谁人输，谁人请所有的人食饮料，哦，迄饮料嗰时候，他有讲最清楚的哦，一杯爱80块以上的吼，一杯爱80块以上的。哇！即摆 Ken 哥吼已经过到第2关，紧来手头香。啊，不过看咱 Ken 哥敢无讲足赶紧的呢，慢慢啊手头香，慢慢行吼，有到位就好啊啦。哦！但是 Ken 哥你是有跟人比赛哦，你是有跟人比赛哦，爱甲伊提醒一下。无人比较休困的啦。啊，即摆 Ken 哥来到第3关，高山海天顶。哦，他多可能前2关吼，可以使聊聊来吼。哦 ，LeBron James，这就是咱技汉体能的 LeBron James，Ken 哥啦。但是 Ken 哥爱开始啊啦，爱开始啊，时间过已经1分15秒啊哦。卖个通啊啦！哦，第1粒天顶。喂，手啊，叫叫，干完啊！一杯80块的饮料，我唔干完啊！哎呦！哇！来，那个来啦，这里，来，咱卡这是 NG 过一届，这无咧开啊！这是比赛呢，Ken 哥。敢无安尼？无啦，这比赛呢。咱开讲开半点外钟，你去无1分半钟呢？你来开讲的，这我头拄讲生笑的，咱是这个综艺人嘛，嘿啊，大家笑者，按咱即马正式开始来讲。无，Ken 哥在比赛呢。我袂当说啊，比赛。若是我超过1支，我就是压力，你就爱请饮料。对啦，是这个意思，无就是这简单。平手是要安怎？杯酒2个拢请啦，杯酒2个拢请，拢请啦，好啦，试看卖啦，好啦，加油啦！这个 Go。好，即马就看讲咱 Patrick 跟咱 Ken 哥谁的表现会较好。而咱这个第3关的高山海天顶，就看咱 Patrick 有法度海了较远无？加油！好，加油！到底是谁爱付钱咧？饮料钱爱摕谁领咧？好，第1粒天顶，第1条绳啊，有法度搁向前拼过去无？有法度搁向前拼过去无？这条绳叫着啊，第3条的天顶，到底饮料的钱爱找谁领咧？爱找谁领？Ken 哥你爱领啦，爱找你领啦。来看看最有法度过关无？有手啊！来看 Ken 哥有要请到的吃过牌无？他到着啊！搁拼一个，过关啊啦！过关！这是什么款的动作啦？过关啊！在边啊，可能 Ken 哥有小可吼，甲用讲一句话甲刺激啦。
哦，啊，即马来到甘露悠悠海，即马时间来到3分钟，袂使小喘一下吼，小喘一下。可能 Patrick 有机会来挑战看咱演艺界上好的成绩无？演艺界代表，喘开一下，改拼啦！你唔但代表你家己，你代表全台湾所有的演艺人员。哦，这里哦。好，第一粒感动，徛好在，啊，即摆第二粒感动，一口气跳过去。你看我都讲伊足够跳的，有无？真的足够跳的，这就是吼有爱拍排球的人就是安尼啦，我甲你讲，你直接跳去玉山遐，直接飞过，一步过关，一步过关啊！哪搞咧安尼？哦，哦，这个骹手真正真溜了。哦，即摆吼来到麻雀练习过。 Go go go！哦，伫咧边仔的警告吼，嘛是甲讲吼，小休一下，小休一下，莫赶，即摆时间来到4分04秒。要毋过我讲时间无重要啊，时间无重要，有法度过关上重要。只要有法度过关，你就是演艺界上赞的代表啊！来，靠你的卡力。后头我讲着吼 ，Patrick 有拍排球。 啊，细汉的时阵嘛，真够走，真够跳。哦。但是吼，咱这个关卡吼，考验的是规身躯的力量啊。唔能干那下半身，顶半身嘛共款。想好清楚，一步一步来。我手要换倒位，脚要踏倒位，脚要交倒位。真好，真好，过到第2击败。 168，敢咪是报假？无，灌水啊！伊加报3公分，灌水的，灌水的，灌水的。啊，脚有够长，脚有够长，有啦有吼，稳稳来，稳稳来。咱之前演艺界的代表上远就是到玉山啦。哦，细腻，够跳。好，即摆就看咱 Patrick 有法度加做咱演艺界全台湾所有演艺人员内底上厉害的极限体能王无？喘一个，因为即摆时间无重要啊，即摆是6分26秒，但是时间无重要啊，有过关就好啊，有过关你就是台湾演艺界的第1名，叫你第1名啦，叫你第1名啦，加油加油加油！第1名，不要给你，来一步一步来，为着咱的牛排甲鸡排，对啊，牛排啊鸡排。 只要你结束，咱小等就使做伙里面聊，食鸡排、食牛排啊啦。我想要吃鸡排，我们想要吃鸡排。好，这敢是挑战哦。拼一个，哎呦，规身躯嗨起你，啊！哎呦，规身躯嗨起你，啊！哎呦，规身躯嗨起你，啊！我唔甘愿啊！鸡排啦！鸡排。